天山鸟飞绝，万径人踪灭。孤舟蓑笠翁，独钓寒江雪。大雪，十一月前，据此而雪盛也。整座城市都覆盖着皑皑白雪，漫天飞舞的雪花拼命地洒落大地，大雪就这样来到。夕阳斜照，暮色天寒，楼台临眺，云容护雪，此时景色正好，雪原安详静谧，雪峰静若处子，玉树琼花怒放，空气清新宜人。小雪封地，大雪封河，此时大江南北一片迷人风光，有千里冰封，万里雪飘的壮观，是雪花飞舞，漫天银色的浪漫。在北方，尽管大雪纷飞，凛冽寒风，但仍无法阻止人们戏雪的热情。他们裹着厚厚的衣服，打起热闹的雪仗，堆起白白胖胖的雪人，尽情滑冰嬉戏。南方虽鲜见漫天飞雪，却也能通过冷风萧瑟，遍地黄叶来知晓属于大雪时节的含义。城市的步行街上，摊贩们烤着地瓜，卖着糖炒栗子，用点点烟火温暖匆匆的行人，成为迎接冬日的仪式感。此时的乡村是一片瑞雪兆丰年的好景象，这时的农人们都期盼着下雪，不仅可以给冬小麦保温保湿，储藏来年生长的水分，还可以冻死土壤表面的虫卵，减少虫害。得了空闲的人们从大雪开始冬腊风烟，蓄以御冬。白雪皑皑，冰花挂窗，家中熬上一锅香甜可口的红薯粥，驱寒滋补，温暖整个冬季。雪霏霏，风凛凛，约上家人朋友一起驻足窗前共赏冬雪，带着如雪般晶莹的手